难得从韩国拍戏回香港，吴千语也马不停蹄地参加通告，俨然成为了影视圈的平民三娘。自从2015年一部《王家星》，让吴千语相继入围八个电影节，最终夺得美国加州独立电影节最佳女主角后，吴千语就忙着自己的事业停不下来，但期间也丝毫没有冷落男友，不仅助阵林峰的演唱会，两人还以情侣档的身份一起做公益，林峰的身体健康当然也不会忘记关心。我觉得那个瘦是有一点让身体太弱了瘦，所以也不好，既然都完成了一个很大的表演的话，那就休息一下。